夜班的的士司机多在雨夜犯案，因而得到雨夜屠夫的称号。他先后杀害4名夜归女性，将尸体带回家中强奸，更是肢解受害人体作为标本，将性器官放入冰柜保存。每次作案后，他都会为已肢解的人体残骸拍照，很多影视作品也以此为原型。微指间绝密档案，本期开始为您讲述雨夜屠夫林过云。1982年2月3号凌晨4点，在香港的尖沙咀区，天上正在下着毛毛细雨，夜生活已经到了曲终人散的时候，但美丽华酒店一带的店铺霓虹招牌仍然灯火通明。美丽华酒店旁边的一些的士正在等候着兴尽的游人换车回家。27岁的大华舞厅大班陈凤兰这时在加拿分道和金巴利道的一间夜店出来。10多岁就混迹欢场的陈凤兰，今晚与旗下的2个姐妹晚上宵夜喝得实在是痛快。踏着东颠西倒的脚步，3人时而高声大笑，时而拥作一团，但没有人对他们有太大的注意，因为在这纸醉金迷的地区，时将破晓，3个浓妆艳抹的女子在街上踏着醉步互相调笑，大家都知道她们是什么来路。酒醉3分醒，陈凤兰向2个跟她差不多有一样醉意的姐妹表示不需要她们相送，因为她可以在美丽华酒店旁找到回家的的士。尽管醉酒不轻，但对这条每天凌晨都走惯的路，陈凤兰没有走错。只不过当他到了美丽华酒店旁的的士车龙处，3位的士司机都不肯搭载这位乘客，因为没人知道他是否一登车就会烂醉如泥呢，连到哪儿也说不出来。就算是说得出，也没人敢担保他到时候知道付钱下车。什么事情都有例外的情况，虽然排在车龙最前面的3辆的士都不肯载他，但第4辆车的士的司机却让他开了车门，倒坐在司机旁边。陈凤兰说得出他要去的地方，但没人知道他为何家在油麻地，却让司机驶往观塘。不过司机并没有理会这么多，迅速将车在雨中驶向观塘。香港开埠100多年来最耸人听闻的雨夜屠夫案序幕就这样揭开了。陈凤兰成了第一个受害者，28岁的司机林过云也在这次之后发现自己杀人上了瘾。林过云把陈凤兰带到观塘一带时，陈凤兰突然酒气上涌，他本能的坐直，把头伸出车外，呕吐大作。林过云忙不迭地把他拉回车内，问他究竟要到观塘的什么地方。一身酒气的陈凤兰此时竟然叫林过云把他送到牛池湾。对着这样一个醉酒的乘客，作为的士司机还能有什么办法呢？把他送到警局，这徒增麻烦；推他下车，血本无归，只能是听他所言，把他拉到了牛池湾。到了牛池湾的消防局一带，陈凤兰被推醒了，问他在哪里下车。陈凤兰微微睁开双眼，迷迷糊糊说要回尖沙咀区的科士甸道，绕了一圈，这又让拉回去，这实在让林过云心中窝火。林过云一声不响，默默地驾车沿着静悄悄的马路向前行驶，拐弯绕路，然后把车停了下来。但这里并不是灯火通明的尖沙咀，而是幽暗寂静的土瓜湾贵州冲4号 M 前的路旁。而陈凤兰此时根本不知道自己身在何处，沿途上他只是偶尔模模糊糊地说几句无人能听懂的醉话。车停定了，陈凤兰仍然沉睡着，连林过云下车了也不知道。下了车的林过云走进安庆大厦，经过亮了灯的管理处，看到管理处并没有管理员在，他上了电梯到了2楼。
虽然他不认识车内的陈凤兰，但心里对他却有无比的恨意。是因为陈凤兰乱点鸳鸯的要他驾着车东跑西去吗？还是因为陈凤兰的呕吐令他感到恶心呢？这连他自己也说不清楚。电梯在2楼停下，他掏出钥匙开了家中的大门。此时是凌晨接近5点，家里的人还在酣睡，没有人知道他回来了。他取了条电线，轻声把家门关上，再乘电梯到楼下，然后回到车上。此时的陈凤兰还没有醒过来，她把头倚在车门的玻璃上，丝毫没有戒备。的士停车处周围也没有任何人。林过云的眼睛瞪着熟睡中的陈凤兰，两手在电线两端绕了一圈，两手用力拉了拉，试试电线的韧度是否足够勒死这个惹得他浑身冒火的女子。起初他本来想用刀来结果陈凤兰，但却嫌这方法太过残忍，而且会弄脏自己的汽车，所以觉得还是用电线比较理想。林过云把电线绕着陈凤兰的脖子比一比长度，两眼迅速地向车前车后一瞟，不见有人，于是猛然用力套紧电线，把陈凤兰的身躯拉了下来。除了倒下时本能的稍微挪动一下手脚之外，陈凤兰根本没有反抗，实在也是醉的连反抗的知觉都没有了。紧跟着陈凤兰就是身躯发软，再无声息。林过云把断了气的陈凤兰半扶半抱的，趁楼下管理处还没人，把尸体弄进电梯，抬回家中自己的房间。他打开房门，发现睡在上格床的弟弟还没醒，他轻手轻脚的把尸体放进自己床底，稍微掩饰了一下。他不怕弟弟会发现这个秘密，因为大家早有协议，不许碰对方的东西，而弟弟也长期都遵守着这条诺言。他更不怕同住的父亲、妹妹和妹夫知道，因为彼此的房间隔了一个大厅，他们不会听到这边的动静，而且平时他们也很少走进他的房间。一切妥当之后，林过云回到他的车上，赶紧把车驶向美孚，将车交回给白班的司机。交班的司机像往常一样接过车，没发现有什么不妥，与林过云的对话中也没有任何异状。事实上，林过云也并不会表现出什么异常举动，因为对于刚才的事情，林过云没有丝毫犯罪的感受，他只是把一样令他憎恶的东西给除去而已，所以心里反觉得有点快感。交班之后，林过云像往常一样回到家里，家里人刚起床还没出门，而且一如既往的都没有人注意他。他回房躺在床上，闭上眼睛听着房外的动静，等家里人都出门之后，再从床底下拉出陈凤兰的尸体，一具任由摆布的裸尸呈现在林过云眼前。他详细端详，盘算着怎样摆放才能用相机拍出像外国人人体杂志上那样的性器官镜头。拿出相机，调好灯光的位置，林过云将尸体四肢扭曲，制造理想的角度，遇着已经发硬的关节就用胶带粘上。在给尸体拍照的同时，林过云也拍着录影带。但令他遗憾的是，因为经验不够，灯光的位置放得太接近尸体大腿，把那处皮肤给灼伤了，影响阴部特写的效果。照片拍完了，面临的问题是如何处理这个尸体。他一边翻弄陈凤兰手袋内的东西，一边想办法。手袋中有记事本、化妆品，还有500块钱。林过云突然灵机一动，拿了500块钱塞进口袋里，把尸体放好，拿着陈凤兰的手袋和衣物，立即走到街上。在街上转角处的五金店，用了290块钱买了一把电锯，叫店主换上了右齿锯片，立即赶回家。至于那些衣物和手袋，
在买电锯前已经被丢在了离家不远的东方日报门外的垃圾箱内。他把旧报纸和家中没用的纸张铺在地上，再把尸体放在上面，把录影带放到活动摄像机上，将电锯插上电源，往尸体上锯去。在震耳欲聋的电锯尖叫声中，尸体被分成了7部分，包括头、两手、两脚、上躯体和下躯体。至于乳房部分则被林过云割下来，但因切割时技术不好，割掉了其中一个乳蒂。这7部分的尸体被大量报纸以及胶带包好，由于血和肉屑溅在房间各处，林过云赶在家人回来前把一切清理干净。至于那对乳房，他用盒子装好，临时用白酒当作防腐剂来浸泡它，然后把盒子放在了床下。傍晚时分，他接了交班来的车，驶回家中，把包好的7节尸体放进了车尾行李箱内。沿途载了几名客后，他想到要把尸体放在没人发现的地方，一边驾车一边谋划。最终他想到了沉尸海底的办法，于是在7点多的时候驾车直往沙田海鲜坊附近，把7袋尸体抛进了城门河里。沙田城门河会流出大浦海，只要河水把尸体冲进海底，茫茫大海，林过云认为就再也不会被人发现了。事情办妥之后，他驾车返回市区继续做生意，天亮了交给白班司机，然后回家睡觉。2月4号，也就是第2天，到了中午，林过云睡醒过来，他将拍摄陈凤兰尸体的彩色胶片拿到不同地点的冲印公司进行冲印。当时的那些公司是用电脑和机械来冲印照片，不需要人手，所以也就不会有人发现林过云照片的内容。当时的彩色冲印都是可以当日取的，但是取像之后，林过云发现效果不理想，而且器官在尸体上难以做更好的摆设姿势。他想，如果用刀把器官切出来，效果可能会更好，于是决定抛弃电锯，改用手术刀，并且学习解剖知识和人体结构。林过云自己也不知道为什么会想到还有下次，只觉得这种事情让人着迷，像吸毒一般，可以令人上瘾。几天之后，他把洗净放在家里的电锯带着一起上班，在快要下班时，把车驶到大角嘴的樱桃街，把电锯抛进海中。可是人算不如天算，陈凤兰的尸体并没有被冲进大海，反而在沉尸不久后的2月11号，被一批金门建筑公司的工人给发现了头骨。2月11号当天上午9点55分，这批工人到河中的桥墩工作，在途中发现了一个类似人头骨的东西，而且还附着头发在河面上漂流。他们将之捞起，发现还真是个人的头骨，于是连忙报警。警方赶到现场之后，开始沿着城门河流域寻找尸体的其余部分，直到傍晚5点，在距离发现人头处约100码的浅滩，警方找到了一个相机店的黄色大胶带，拆开之后发现是一双齐口切断的人腿。当天警方将人头和人腿带走化验，这条消息立即成了当日的新闻头条，电台在午间也已经播出了。林过云当时也听到了，为了进一步的了解详情，他当天在出门上班之前还特地把录影机调好，在晚上6点半时录下电视台的新闻报道。而这盘录影带就是曾经录下陈凤兰裸尸镜头的那个录影带。第2天，警方派出警员和直升机加大力度沿城门河流域搜索，结果中午时分，在沙田富豪花园对面的城门河河道内又找到了一个胶带，袋内
是一条齐口切断的手臂，在左手臂近肩处有纹身图案，是一把蓝色小刀，贯穿着一个红心，红心旁有一只飞翔的燕子。法医事后也证实了，之前发现的头骨和大腿与当天发现的手臂是同属一人的，头骨和双腿并无伤痕，但断口处明显是被电锯一类利器割开的。在头骨的口腔内还有3颗假门牙，而这只断臂上的纹身对之后尸体身份的辨认起到了莫大的作用。在电视播出这则新闻之后，陈凤兰的父亲陈石山就主动与警方联系，警方也立即安排辨认尸体，但是由于当时尸体还不够完整，初步没能确定身份。到了第二天，也就是13号，陈石山找到陈凤兰的丈夫和自己的儿子女儿再到殓房，结果凭尸体上的假牙和牙托、右臂上的刀疤痕以及手臂上的纹身图案，确定了这就是陈凤兰。不过在随后的2天里，警方再也没有找到尸体的其他部分，而正当警方准备放弃寻找时，陈凤兰的尸体另一部分在马鞍山路一带被发现了。当天是2月15号下午1点半，2名韩国工人看见一只狗在海边对一些东西又是抓又是闻，其中一个人上前查看，发现那是一具已经见骨的人体躯干，于是赶走山谷，立即报警。这一节碎尸是陈凤兰由颈部至腰间的部分，发现时只有少许肉还附在上面，应该是被河水冲出了土路港，再被冲到了马鞍山路。目前为止7节尸体只找到了6节，还剩臀部1节始终都没有找到，很可能已经被海水冲出了大海。尸体的身份获得了证实，但破案却毫无线索。警方最初怀疑是黑社会施行家法以警惕反叛者，也怀疑是国际贩毒集团之间斗争的牺牲者，但是最终经过调查却并没有发现有这些迹象。在询问陈凤兰的朋友和同事之后，一样也找不到任何的可疑之处。与此同时，陈凤兰的父亲陈石山则向新闻界表示，他相信女儿是被人有计划的谋杀的。他对这个12岁离家17岁就误堕风尘的女儿惨遭如此下场感到痛心。陈凤兰的姐姐则在事后回忆称，在陈凤兰失踪后的第2晚，她梦中见到陈凤兰，向她说要买海藻煮汤去蛊火。陈凤兰姐姐说，陈凤兰的尸骨沉于海底，这与海藻的海和去蛊火的蛊是不是不谋而合呢？不过这一切对于破案似乎都没有帮助，只是为市民增添了一些茶余饭后的谈资而已。而香港人忙碌的生活很快也会把这件事情冲淡。碎尸案只轰动了几天，随后又归于沉寂了。而警方在毫无头绪之中，也在3月17号宣布悬赏25000元，给予能够提供破案线索的人。香港雨夜屠夫案今天就说到这儿，我是大碗。想了解更多节目资讯，参与主播互动，给节目投稿，欢迎加入我们的听众群199980769。感谢您的收听，下期我们继续关注雨夜屠夫林过云。